2025年2月，在缅因州一场猛烈暴风雪的深夜，一名男子走进后院，结果看到极不寻常的景象。在才刚落下的新雪上，出现了一串巨大、清晰、呈直线排列的双足足迹。他沿着足迹查看，发现他们穿过自己的庭院，一路延伸进森林，甚至直接穿过一处鹿群休息的开阔地。庞福留下足迹的东西完全不在意野生动物的存在。目击者表示，这些足迹的形状以及压入雪地的深度，再加上步伐的一致性，都不像他所见过的任何人类或动物。这起事件后来正式提交给大脚怪研究组织 BFRO， 并被列为 B 类报告，代表案件具有可信度，但没有直接目击大脚怪本体。想了解更多，请看说明栏连结网址。